你们有做所谓的启动社会沟通，邀请学者专家研议或评估吗？在做这个政策之前，倒是没有说有这样大规模的去做这种。所以你们听起来就是没有评估，而且看起来的行为就是用甩锅给地方政府。面对这样的问题，你们选择便宜行事的方式哦。这几年来，对于百姓来讲哦，你从去年提高部分的负担，让百姓民众看病变得更贵之外，现在这一次直接拿掉挂号费上限，对百姓而言就是涨涨涨哦，被剥了三层皮。